是凤凰花。凤凰。凤凰花，花语是思念青春。这假如给你一次机会让时光倒流，你想回到几岁？想对当时的自己说什么？对着凤凰树说出你想说的话。你想一想我几岁啊？好多东西要想啊。嗯，先把我媳妇难住了。我想到了。想到了？说啥？不是关于爱情。都可以，没所谓啊，都可以，不一定那个。啊，什么都可以啊。回到几岁的自己？10岁吗？可以。哦，哎呦，好可爱、啊！哎呦，没什么变化，这孩子。这买福利彩票，差一位数就500万大奖了吧？哎呦！哇，厉害，这么厉害！对呀、啊，我就说要能回到十几岁的时候改一下那个数字，那我的命运有可能就会重新改写。首先，你还记得吗？现在。你立马要告诉他，告诉以前的自己，听听世界的自己是吧？05改07。你是个科幻的节目。那你中了多少？你差一个数应该。也够多了，你好厉害啊。对，我运气还真蛮好的，我就是老中大大小小的钱。真的厉害，真的厉害。你下次再买的时候你带上我们呗。行啊。